METUMD200金属探测仪，拥有强大的多功能设备，您能在任何地方发现钱币、遗迹纪念物、珠宝、黄金或者银币等。顺时针旋转轴柄的固定螺帽直至松开。微型连接器插头插入插孔，注意标注在插头和插孔上的校准记号。旋紧控制器方的圆形螺帽，调节下轴柄，旋紧轴柄并固定。使用螺丝刀将上方螺丝松开。装入手柄，对准孔洞后将螺丝装上旋紧。电池盖向下滑开，取出电池盒，每面安装3颗3号电池，共6颗。配备多功能带灯的液晶显示荧幕，提高了探测器在夜晚或朦胧的郊外的探测能力。Set 进入设定 ，Iron 铁 ，L 铝 ，Gold 金 ，Silver 银。按 Mode 象征排除的符号叉叉会出现在已选中的目标上。声音音量4档音量可供选择。左侧8档灵敏度可供调节。探测物为铁，荧幕显示位置为 Iron 铁，右侧 Depth 为探测深度。金属距离越远，显示挑越高；反之，金属距离越近，显示挑越低。分别使用不同的金属大小物件进行测试。螺丝刀头探测距离约9公分，小型套筒探测距离约17公分，大型套筒探测距离约25公分。铁锁探测距离约34公分，可用于道路挖掘施工查找管线，可避免挖到不该挖的管线。台电人员在调和街进行电线地下化工程，疑似因为地底下沥青太薄，水管埋太浅，一个不小心就被怪手当场挖破。也是意外的消息，新北市永和区在昨天晚间进行道路维护工程，不慎挖破了天然气管线，造成瓦斯外泄燃烧。行迪巴高铁站附近来进行污水接管工程的时阵，无细字加价施工而断气气体管道。若在挖掘施工前使用 METUMD200金属探测仪探测，可有效避免不必要的灾害发生。另外，可用于考古爱好者探索、沙滩寻宝、搜寻丢失的首饰，或老宅拆装寻找藏长辈们藏在地下的梦想。